介市中华路的快车道上，一名高龄九十岁的阿伯身体无方便，塞入一台推车作为着助行器。但在快车道上，阿伯是唔敢顶动，最后伫咧后湖派出所民警发现，前往协助，才将伊平安送返厝的。一名九十岁高龄的老阿伯，因为两骨病痛，塞着塞车做助行器，为普通路自家，家己一个行到中孝路家己病院附近的快车道上。老阿伯行路真缓慢，又搁位伫快车道内，车侪速度搁紧，情况危险。后屋所民警发现，前往协助老阿伯，赶紧离开快车道。这位老伯伯吼，他离开家里有三公里多吼啊。在快车道上，险象环生，他也一直没办法顺利的走回家里。我们同仁发现之后，赶快，先把他请到我们派出所，先了解初步了解他的家里状况。根据警方了解，老阿伯是家己一个外出买物件，迷失方向，伫外口行了七点外钟，唔知安怎行到三公里外中孝路的马路快车道上。民警发现，甲身躯顶已经有烧伤的老阿伯，连人甲塞车，再到病院进行治疗，并将老阿伯平安送返去厝。最新新闻，蔡明彤家己市采访报道。